对，症状主要是因为那个天气冷了嘛，冷到他那个穿衣服的话，就因为那个队服太薄了，有点冷，穿了有些不喜欢穿。他编舞编的比较多，没多懂。康小琴好像是另外是白马老师。
正常的跑满了6兆，1080最高试了5兆，他跑6兆。昨天网络好多人应该用4K 直播的，我就怕那个卡，所以我用4K 直播。相国之城也是他编的，这几个都是他编的，但有些上下群有2个版本啊，有一个是白马的，一个是这个路上没多人。这个就是他编的，相国之城。我不知道那个不相群是谁编的，肯定是个女孩子，那动作有点好的都是男，基本都是女的编的。你说卡住了，应该是那个，我就是说那个聊天的内容吧。好了，搞忘了。我看网络正常的，网络正常的，这个也是大师吧？小多也会成为大师，是吧？专业级的。我就说聊天的那个吧，现在好了吧？现在好了。什么挺难受的，现在正常了吧？好吧，完了，最精彩的什么？
它变过了，变的歌曲太多了吧？不存在啊，没有就是精彩，全程记录。可惜开旭他们没来，还有那个刘娟也没来，刘娟她上加班。卡了吗？等我看一下啊。刚刚没看手机屏幕，我看他们跑满了嘛。等一下，我手机看一下啊，手机测试一下怎么效果。